只要大家开的是奔驰呢，基本上都有这个问题。听到没有？一开门一关门，咔的响，还以为门要掉下来了。其实按照我们正常的一个理解，基本上80%-90%确实它都是这个问题，都是这个地方，这个门的铰链里边的弹簧断了以后呢，出现了一个异响。但是呢，不是说所有车一定就是它的问题啊，一定要看一下。比如像这个车，声音就非常大，我们一定要看一下下边的这颗螺丝有没有松。这颗螺丝，如果是这颗螺丝松掉以后呢，同样的会产生响声。有可能我们拿上我们的工具，1分钟时间不到，稍微紧一下它可以 OK。我们试一下啊，确实是松了这个螺丝，看到没有？稍微紧一下，把它拧紧。然后我们再试一下，是不是声音消失了 ？OK 了，声音没有了。不是所有车的左前门异响都需要换铰链啊，一定要看一下螺丝有没有松。如果螺丝没有松，紧过以后还响呢，确实没办法，确实需要换铰链。